鄭漢標書法，新時行，吳伯羽，黃山詩兩首。郑汉标书法，申时行，吴伯羽，黄山诗两首。宋今有人闲，春风秋复起。当胸开朗漫，所尽有人骑。鸟道人踪绝，石林佛离枝。曾山朝五月，未别航坑至。彼此华山巅。只开千叶莲，人一灯晚归。我欲问青天。冷翠尽一凉，红消连雅气。仙台应不远，凝望一心意。第一首，松徑幽仍險。第一首，松径幽仍險。雲峰秀復期。雲峰秀復期。蕩胸開浪漫。蕩胸開浪漫。側足蹈陰旗。側足渡親旗。鳥道人蹤絕。鳥道人蹤絕。詩林佛力辭。詩林佛力辭。資山超五岳。資山超五岳。未別向琴枝。未別向琴枝。第二首，逼似華山頂。第二首，逼似華山頂。池開千葉蓮。池開千葉蓮。人疑登萬仞，我欲問青天。人疑登萬仞，我欲問青天。冷翠沾衣兩。冷翠沾衣兩。空香煉藥煙。空香煉藥煙。仙台應不遠，凝望一欣然。仙台應不遠，凝望一欣然。逼似華山頂，逼似華山頂。池開千葉蓮，池開千葉蓮。人疑登萬嶛，我欲問青天。冷翠沾衣涼，冷翠沾衣涼。空下連一於。仙台應不遠，凝望一欣
凝望一欣宜，凝望一欣宜。多謝欣賞，鄭老師仲有好多其他作品，提供俾各位參考，請按 like 以示支持。